出来买2个煎饼，要2个小米的。好嘞。不要辣椒。加个王中王，放2个鸡蛋。对，谢谢。Hello， 小伙伴们，早上好，我是兰姐。昨天我们往回走的时候，去加油，我家闺女看见人家那个摊煎饼的了，就得要吃煎饼。那会儿人挺多的，答应人家我说今天早上咱们来了再吃煎饼吧。早上起来以后下去给人家买了2煎饼。我感觉买多了，这个煎饼比老家的那个大。我这咳嗽吃了2天药，感觉也不见好，尤其到了晚上的时候，咳嗽的厉害。但是坐着也没事，只要往那一躺就咳的不行。有姐妹说，感觉你这症状像阳了，我感觉也好像也是。阳了2次，好像其他症状都还好，就是这咳嗽，好几天好不了。可能这2天在外边跑的，喝水也少。今天我家儿子还非要出去玩去，我说咱别出去了，今天报的有雨，结果今天晴天，但是也不出去了。越跑这火越大。吃饭了，昨天晚上吃饭都8点多了，然后最后妮妮还剩下点红薯，把剩的那个红薯我也给吃了。今天早上体重又上128了，727，128。回来的时候，我妗子还有我妈他们让我再拿点菜吧，别拿了，拿了以后在冰箱里也吃不完。到现在冰箱里那个上次拿的那个茄子还没吃完。刚才下去买煎饼的时候也买了1小块肉，中午就简简单单做个茄丁面吧。这茄丁、肉丁、胡萝卜丁、青椒丁都切好了。这锅跟着我也是受苦的。先炒肉，炒便是放茄子。茄子都有点老了，再烧1勺黄豆酱，来点生抽，胡萝卜刀，倒点水，来点盐，放点青椒，来点水淀粉，好了。今天煮点干面条，好长时间了。铁定打卤面好了，吃饭吧。想着少煮点面条，结果煮的有点太少，让他俩就先吃吧。我这也是有点吃不下。上午煮了半锅冰糖、雪梨、银耳加上莲子和百合，煮了半锅这个水，给2孩子1人舀了1碗，我家儿子喝了1大碗。闺女喝了1小碗，我也已经喝了这么1大碗了。里边那个梨、银耳还有莲子、百合，基本上都在我这碗里。喝，这会儿我也吃不下去，还是想喝水。等一会儿下午饿了，我再煮面条吃了。炒的那个茄丁还有呢，茄丁都让我给炒化了，炒没了，看不见茄子了。我家闺女还吃了2块梨，跟这个莲子、百合一样。儿子是一点也不吃，就喝水。莲子有一点点的苦。哎呀，把这当饭了。再给煮点面吧。啊？不是啊。我家儿子最近饭量见长。上午买了2煎饼，我还以为吃不完呢，他竟然吃完了。上午又喝这么跟我一样大的这个碗，喝了1大碗的梨水。我是强忍喝。强忍喝不好喝是吧？让你去火呀。但是我觉得好喝。你觉得好喝？
我也觉得好喝。对。我还想着煮的那点面条，我们仨吃就够了。结果俩小孩就吃完了。谁呀？你俩呀？什么呀？把我往这2大碗这梨水，就把我喝撑了。下午要是饿了，我就再煮点面条吃。把剩。谢谢宝贝，看看家闺女。我好吗？好，好的很，赶紧吃饭吧。哎呀，今天我这水喝的我是够的了，喝的我都快想吐了。上午喝了2大碗的梨水，下午又煮了点那个金银花的水，又喝了有1500毫升。感觉饿了，我就把剩的那点面条都给他煮了。我家儿子说还想吃点，给了他点儿，我盛了这些。晚上还想喝点绿豆汤。这面条也挺好吃。下次这茄子还这样做面条，好吃哎！吃饱了，晚上的时候再熬点绿豆汤，熬稀一点，再喝点绿豆汤。这2天先不剧烈运动了，吃完饭带孩子出来溜达溜达。下午的时候没注意，我这眼镜上面掉了一个螺丝，现在这个腿儿在这凑合，在这支着呢。我们去找个眼镜店看看能配个螺丝吗？喝水喝的我也不想喝粥了，最后也没喝粥。呀，有螺丝吗？就掉个螺丝。我给你找。啊，好嘞。这个腿儿给掉了，螺丝给掉了。多少钱？这个不收费啊？这个不收费。啊，好嘞。要是放那个啥，要是不难受的话，我可能得给你好好整整。啊，没事没事，我先凑合带一下吧。对，明天上午你到时候再过来一趟。啊，好嘞好嘞。我给你调一下。啊，行，谢谢啊。是